面我们来一起回忆一下学过的 number， 也就是数字。相信大家对数字啊，从一到九十九已经基本上掌握了。那么在学新的东西之前呢，我们先把这个啊，从一到九十九这些数字再弄得熟练一点。那么首先写下数字 ，number one，46，46， 四十六。那么 forty 我们知道啊是四十，那么六是 six，46， 四十六。Number two, 63, 63, 63. Number 60, 那么 3, 63, 63. Next one, 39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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下面 50 五十啊，这个比较简单了。那么下面 75 七十五，我们大家都知道 70 七十，那么五 75 七十五。The last one, 最后一个 81 八十，那么最熟悉的一个数字 one, 一，那么八十一 81 OK, 那么我们继续再学一些新的数字啊。那么一到九十九，相信大家已经基本上掌握了。那么我今天要开始学习一百到九百九十九，相信大家非常容易的能掌握啊，不是很难的。别看数字大，但是非常容易掌握。那么九十九，我们可以说 99。那么一百 100 表示百。那么一百 100 二百 200 那么三百 300 以此类推，那么九百 900 那么这些都是整百的。如果要说几百几十几，比如说324，那么我们会说300应该是 300，那么24我想大家已经会说了 24。 那么百位与十位或者是个位之间呢，一定要加一个连词 and， 那么就变成了 324。 再比如467，那么同样的我们会说百 hundred， 那么四百 400， 那么67 67。 那么在百位与十位或者是个位之间，我们要用一个连词 and， 那么就是 467。 那么我们再看下面一个例子啊，709。那么700大家都会说了，叫 700。 那么九 9，那么在百位与十位或者个位之间要加一个 and， 那么在这里呢没有十位，那我们就不说，直接加 and 就可以了。 709。 下面再举个例子，814 814。最后一个603 603。 那好，我们再来复习一下啊，百 hundred， 那么一百 100， 二百 200， 三百 300， 以此类推。那么再说几百几十几的时候呢，我们要把 and 加在百位与十位或者个位中间，
324, 324。那么没有十位的情况下，我们就把 and 加在百位与个位中间。比如说 ,709,709。OK, 那么今天的数字我们就先学习到这里。我想大家基本的方法已经掌握了，那么唯一欠缺的就是说把它弄得更加熟练。我们现在没有更多的时间啊，跟大家一起在这里面做更多的练习。我不妨告诉大家怎么样来练习数字。那么你先给自己出10个到20个数字，然后出完了之后自己来练着说，这样呢久而久之，相信大家就会把数字练习得非常准确，非常的快。那么时间长了，大家对数字也就敏感了，那么对数字的反应速度也就会变快了。 OK, 那么今天我们就学习到这里，明天我们再见。 Bye。